充满温热的东西都可以哈。但是呢，这个就是说啊，用这个是最方便的。好，把它放进去啊，打个结。好，如果好了以后呢，请你们这样把它挂在脖子上。挂在脖子上哈，然后呢？我们挂好了以后，这个把它放在接触皮肤啊，在锁骨的地方，把它放进去，直接接触皮肤，这边也直接接触我们的大椎，啊，接触我们的大椎，好，这样就可以了，啊，这个接触大椎，然后两边放在腋下锁骨淋巴，啊。那这样的方式你带着就可以了，嘿，好，这个布条都是有经过消毒过、洗过、消毒过，所以它你可以很放心哈，都可以放心，嘿，绝对是干净安全，好。好，那还有没有拿到的哈？好，如果已经 OK， 我们就继续我们来上课，嘿，把握时间哈。那这边的灯，前面的灯可以把它关掉，谢谢哈。嘿，好，那我们就继续哈上课了。像这样的时间，像你绑上去这样的时间，大概需要几分钟？不用两分钟就可以了。当你熟练的，不用两分钟就可以了哈。所以呢，我们这样背上去，等一下，我现在不告诉你任何的，它可以改善什么。当我们等一下演讲到一半的时候，它要放在肚脐丹田的地方，好，那你放一放，当我们的演讲结束完以后，你感受看看。甚至呢，你今天晚上回去，你会觉得，哎呀，睡眠不一样哦，啊，好，那我们继续了。好，身体就是一个宇宙论，啊，我们本身来讲，我们身体占了70%的那个水分，液体，但是我们这个地球也占了70%是海洋湖泊，啊，所以很重要的。啊，宇宙它本来可以自然修复，我们身体也可以自然修复。所以我常常在讲的，我们自己的身体在自然在治疗，上界治疗，医生在收钱。啊，所以呢，我们一般正常人，只要感冒，只要你的身体是不是很糟的，只要感冒，大概5到7天就可以痊愈的。啊。因为人体的机制本来它自动会修复的，啊，不管你是任何问题，啊，它都可以修复。所以我们要看的，再来呢，身心万物，所以我们呢，心很重要，啊，所以我们要先一个，人家说，身体最重要的是什么？是你的心。所以我常在讲一个什么，你的心念跟你的生活状况。状态就是等于你的健康状态，所以我们要自己要了解什么？很多问题都是自己找产生的，所有问题都是自己产生的，而且都不是说，哎呀，我这个是遗传的，啊，医生如果说你家里有癌症或是有糖尿病，你也有，就告诉你那个遗传的，你的家族都没有，那他说可能这是不明原因的，啊。其实什么叫不明原因，是我们的生活习惯跟我们的心所产生的。我们要让它不生病，第一个我们的心很重要，啊，我们用的不多，但是要的太多，所以永远不满足，啊，所以呢，我们要先怎么样，我们要先要有清净心，啊，要怎么样达到清净心呢？第一个，我们人最怕的就是不懂得感恩，不懂得反省，啊，所以呢，如果我今天出来上课，啊，讲的不当的话，那这个就是我要自己要道歉了，啊，如果我今天呢，
浑噩噩的过了一天，对家庭、对社会都没有任何的帮助贡献。我浪费我一天的生命，我要跟上帝，我要跟天地说对不起了。包括说，很多人老师，哎，今天煮的饭好不好吃？请我吃饭，我说东西都很好吃，在我的嘴巴里面从来不会讲这个好吃，这个不好吃。为什么？因为我永远都用感恩的心。土地因为这些的植物，人去采收，然后呢把它煮好了来给我们吃，我们有感恩都来不及了，还会嫌好吃不好吃吗？所以我们要用心，用这种心来看待事情啊。所以我也是吃常斋的啊。那人家说，老师你吃常斋你是因为宗教吗？我说不是，我也不是因为健康，我也不是因为宗教，我是因为我尊重生命，它也是一个生命，所以呢我尊重它，我不吃它，我只是这样而已。我没有特别的一定是什么宗教，一定怎么样，这个就是我要讲的重新开始啊。那本身来讲呢啊，对不起，我们如果懂得反省自己，懂得先啊自己跟自己对不起，跟家人啊，跟这个上天也好啊，跟我们的土地也好，我们如果一天我们去破坏它，我们就要不断的忏悔，我们要不断的对自己提醒。所以呢，谢谢你，我爱你，谢谢是种感恩，我爱你就是我爱的是大地，我爱的是所有的地球所有的生物，我都爱它啊。我们要这种大爱，不要说只是说啊我爱我的亲人啊，这不是这样的一个。所以爱呢，我们要讲什么叫爱，各位知道吗？什么叫爱？什么叫善？善就是无私，爱也就是无私。如果你没有你是自私自利，那我告诉各位，这个都是所谓的伪善、伪爱。所以我们要从我们真正内心发出来。所以大家不管任何宗教，都教我们要往好的来提升，来做好事，说好话啊，这些本来就是人的本分啊。只是我们现在人都是因为贪啊，因为贪，因为我们以前的教育，我们的健康也因为国家的教育啊，它是颠倒了啊，所以它没有注。我们要讲什么叫做开发中的国家，什么叫已开发中的国家。如果以我来讲，开发已开发中的国家应该是生病的人要很少，医院要很少，这个才叫文明。但现在不是，这颠倒过来啊，开发中的国家是病得更严重啊，过得更痛苦。那请问一下，我们在追求什么？我们不是要追求健康吗？我们不是要追求文明吗？什么叫文明？文明当然要大家对怎么样一个善跟爱啊。所以我们本身身体也是一样，我们要对自己的身体爱自己的身体啊。身体跟我们灵它是两回事的，但灵牵到我们的身体，我们身体会互相的影响。所以呢，身体本身就是一个眼红外线的共振体，所以我们身体不好是因为热能不足，产生共振不良，代谢失调。所以呢，因为不当的生活饮食造成了体质的寒、体质的衰、体质的湿啊，所以呢热能不足啊，无法产生共振，所以产生我们严重的代谢的问题。现在的迷失，现在迷失在迷失什么？很多人说，哎呀，台大也好，哪一家医院有新的仪器，那大家说要看要去挂哪一个的，哪一科的，哪一个医生。我告诉各位，其实如果你懂了以后，你好好的推销医生讲的话，那你就可以知道了，真的他好像医生好像土匪一样啊。为什么我会像说他像土匪一样？进去他没办法把你病看好，你去挂号了还预约你下一次再下一次，甚至帮你预约了啊。如果他医生，他医生的责任是怎么样？是你有病，你去看病的时候告诉你你的原因怎么引起的，你应该避免什么他就不会生病，你应该怎么样生活他病就会好，而不是一直吃药一直吃药一直帮你安排
安排什么？安排下一次，要不然安排检查，啊，这个都是在医疗体系里面的一个我们要讲的，这个说资本主义哈，金钱挂钩的时代，所以呢，大家就是为了要赚钱。现在我常常在讲，医生他去考医生的时候，去当药师的时候，我问很多医生，他们讲怎么样，你知道吗？他们讲的比较好赚，而且这个生意是做不完。为什么？因为人都会生病，所以呢，你看当医生的，他既然从他嘴巴讲出来比较好赚，啊，生意做不完，这个是不应该从医生的嘴巴讲出来的话，啊，那我呢，到医院去演讲，到很多地方去演讲，这些医生听我讲完以后说，林老师，只要你推动开来的时候，医院最少会关一半以上，啊，我说好，那我们让医生医院关掉好不好？好不好？好。好 ，OK， 那我们就好好的继续来学习哈。所以呢，现在的医院啊，我们要讲很多人，我们的观念就是说，我吃药了以后，症状减轻了，认为有效，这个是很糟糕的错误的观念，很糟糕错误的观念啊。所以比如说糖尿病能不能好，在西医来讲不可能好，对不对？高血压会不会好？不会好，但是我可以跟医生打赌，啊，你跟我讲不会好，我保证3到6个月保证这个人高血压完全好，啊，为什么？因为它是生活所造成的问题，少吃多动，少吃多动，你不用吃任何药物，保证高血压一定好，少吃多动，再来吃一些让我们身体的代谢更快。啊，甚至我们用了一些小小的工具，就可以让我们体内的毒素堵塞一直排掉，甚至3到6个月高血压，不管你已经是5年10年的高血压都可以改善。啊，因为我研究这方面已经研究超过30年了，啊，所以呢，吃药减轻认为有效，这个错误的观念哈，吃药养病，一大堆副作用埋下的病根。只要你吃药以后，是你一辈子通通要吃药，这是医生讲的，你不能停药。但是有的人比较聪明一点，我血压没有高，我干嘛吃药？偶尔高，我干嘛吃药？因为他配合的生活习惯，有的人他是不吃药的，所以他只是去医院再量一量，检查看看，哦，降下来了，结果他药拿回去全部都丢掉了，为了要让医生继续追踪他的健康，啊，所以我要讲的很简单，预防针有效吗？我请问各位，预防针打预防针有效吗？没有。那没有，为什么大家还去打？那为什么政府还在不断的吹嘘这个预防针？啊，现在的病毒都没办法治疗了，何况可以预防到未来的病毒呢？啊，所以这个是很重要的观念哈。所以我们最主要的，我们最好的是什么？自己都忘了自己才是医生啊，自己忘了自己的治愈能力啊，是我们自己都忘了而已。只要把它唤醒过来，我相信你的身体可以不药而愈的哈。只要温热加上饮食，要对自己的生命跟你的人生负责，你会过得很快乐，你会过得很幸福，你会给人家到人生最后的5年10年20年，你常用药来陪伴你度一生，还是你要过得很快乐无疾而终，那就要看你自己了，啊，决定自己的生命还是要交给医生，决定自己的健康还是要交给药品，各位你们要自己决定呢，还是要交给医生呢？当然要自己决定了哈，但自己决定自己也要懂，真病无药医，真药医假病。各位你们知道吗？什么叫真病？什么叫真病？真病就是我们的观念，我们错误的观念，我们的习惯，错误的习惯，我们身体里面的寒，这个就是最重要的一个什么？一个真病，这个没有药可以医的，
我们的观念，我们思维，比如说一个十恶不赦不孝的大不孝大逆不孝的一个人，这种是真病，有什么药可以一吃下去这种病就好了，就变成大善人大孝子了，有没有？有没有这种药？没有，因为这是才是真病。所以人家说真病无药医，真药医假病。什么叫假病？我们的身体的病痛认为病痛，这些不叫病痛，这些我都称它为警报器。我们身体告诉你这边阻塞了，快阻塞了，它已经发出警报告诉你我这边会酸痛了，代表这边已经有点阻塞了，请你赶快帮我疏通，该运动运动，该按摩了把它按摩开来。结果呢，它警报器，结果各位把它当病在治疗，所以有80%-90%的问题都是发警报而已，你警报把它当作病在治疗，啊，所以我们只要把它做一个改善就可以了。所以呢，真要医假病，痛了没办法就止痛。其实这个假病啊，我看过太多了。如果当我们哪里在痛，比如说来讲好了，哎呀，我常常那个客人他说他已经去照过2次、3次的胃镜了，他胃痛长期间胃痛医不好，甚至连续痛24小时痛，痛了1个半月、2个月，医生去这一家看不好，再去那一家，那一家又吞胃镜吞一吞又找不到问题，又跑去另外一家，我看过很多，结果到我那边说，老师听说你对这个很厉害，我说我不厉害啊，厉害是你的身体，是我只是指导你而已。我说好，趴在桌上，结果呢，我从背部去按摩他，找一个胃的正后方那边去，脊椎两边帮他按一下，他一定会有一点很痛，一摸到他，哇，那个哎一声，哦，抓到了病因，开关，脊椎的开关在这里。所以我就把他热敷完以后按摩，热敷完按摩不到5分钟，他起来竟然完全不会痛了。所以呢，这个很重要的啊。所以当你一个头痛，不管你是什么头痛，我都可以让你在短短的1分钟之内，不吃任何的药物，不打针，不吃药，可以在1分钟之内完全的止痛。人家说中医厉害的中医还要扎针，我不用扎针，啊，我可以教各位，你们想学我都可以教各位，想不想学？要。好，等一下我们最后的时间我来教各位哈。好，我们要说真正的解决问题要怎么处理？现在医生都在处理果，这个果呢是什么？我常在讲，有苍蝇你一直在打苍蝇，有蚊子你一直在怎么在打蚊子，真的问题在哪里？在臭水沟，对不对？在垃圾。所以我们要讲的医生就是专门在打蚊子打苍蝇，但在垃圾堆里面把它清走，你永远打不完，越打越多，是不是？甚至连老鼠都跑出来了啊。所以我们要讲的去医，因是哪里？因是我们的想法，错误的想法。因是我们喜欢喝冰水，就像我刚才在另外一个地方，那个人他说他已经开刀3次、4次了，我说你还可以，你还会继续再开？他说为什么？因为你天天吃冰，喝冰水。他说好热哦，我喜欢啊。那你喜欢，你也喜欢开刀吗？啊。所以我演讲过很多，听，不管在哪里演讲，有的他家里是开冰店的，冰店你知道不？所以说，国小国中回来第一个就先吃一碗冰，好，有时候还吃一碗不够，吃2碗冰。我说保证你40岁之前子宫可能要拿掉，一定会长肌瘤。好一点的话是良性的，严重一点的话是恶性的。结果他说，对，老师。我今天才知道我为什么子宫长肿瘤，卵巢也长瘤，还有乳房也长瘤，原来都是冰凉惹的祸，太多了
啊，所以呢，我看过太多，我看到人家一直喝冰，天天喝冰，我说哈、啊，你最好不要喝。少年造业老来受，啊，年轻的时候你吃的东西，你没有把你的身体调理好，你老来你要去承受，承受什么？承受你造的因。所以我们要去因，所以我们要了解什么叫因。最大的问题就是寒，最大的问题就是熬夜，你知道吗？你没有喝冰水，你都到凌晨十二点一两点才睡。我告诉你啊，晚睡也会产生大量的寒，懂我意思吗？所以为什么叫做什么？叫做所谓的过劳。过劳它是因为没有休息，大量的热能消耗掉了，你的血液里面的离子钙不够了，循环不良了，产生的猝死，这一些就是热能不足。那我们热能不足会产生我们血液里面的离子钙不够，钙离子。那这些钙离子呢，正常如果你精神很好睡饱的时候，100cc 的血液它有4cc 的钙离子。但是如果当你疲劳的时候，熬夜的时候呢，你去抽血看看，你的钙离子只有 3.2、3.3。当你很累的时候，而且你的血液呈现酸性的，啊，我们以后有机会再来谈血液，啊，我们以后再来谈怎么样的喝水，因为，啊，两个小时要谈，太多了谈不完，啊，你觉得哎我讲的不错，有机会，我现在全程在演讲，我明天要到高雄，我在大学，在佛寺，啊，在各种团体，不断的邀请我去演讲，啊，所以我现在。啊，也希望说啊，有30个人以上邀请我，我不收任何车马费的，啊，因为我要推广，这是我的使命，啊，推广让大家可以不吃药，啊，可以把病调理好。所以呢，当你阴去除了，也就断了炎。如果你冬夏天有没有听过冬病夏医？有没有？有。冬天的病为什么要夏天来医？因为夏天的热能比较够，所以有所谓的三伏贴，有没有听过？啊，7月16到多少？好像7月18到8月16吧，这样一个月是所谓的三伏贴。三伏贴，这是一个月不要去喝到冰水，这一个月天天流汗，我保证你到冬天生病的机会就很少。如果你这个时候，你喜欢喝冰水，喜欢吃冰淇淋，我告诉各位，冬天你就知道了，感冒、鼻子过敏、腰酸背痛，啊，还有一些慢性的问题，就应运而生了。所以呢，这个就是我们要讲的冬病夏医的一个情况。那冰，如果说要让医院，啊，让大家不要再去，啊，逛医院住医院。就不要喝冰水。我们社会如果要让社会比较不生病，那就是要教育，冰水是不能喝的，冰水是不能喝的。各位你们知道吗？女孩子只要喝冰水，一定会女孩子喝冰水90%几一定都会怎么样？经痛。喝冰水，喝冰的饮料，90%几以上的人都会。筋痛，再来，未来90%几一定会长肌瘤或肿瘤。这个我可以告诉各位，啊，不相信的，你们如果有朋友、有家人有这样的情况，常喜欢小孩子现在喜欢喝冰水，你看看他几岁就得了这些问题，而且喝冰水看他会不会有筋痛、生理痛或便秘或过敏，只要问问看就好了。只要这些改变了，你的这些病都好了。所以很多人很多药厂说，林老师，我们这药对治疗鼻子太好了，你常常演讲是不是可以跟我们顺便讲一下？我就问他，来，鼻子过敏怎么会好？你跟我讲，你跟我保证会好吗？啊，如果好不了呢，你要怎么办？因为我告诉各位。鼻子过敏是生活习惯引起的，寒引起的，
只要你第一个不喝冰水，第二个不吹电风扇，第三个洗头了要吹干，第四个如果你冬天夏天都穿长袖的睡衣睡裤，保没关系，啊，再来早上起来不要拖的赤脚踩地板，一定要穿拖鞋，啊，再来喝冰那个热开水，不要喝冰开水。那如果你的体质比较不好，建议每一天大量流汗，这样你的鼻子过敏可以三个月就会好了，不吃药。如果你要更快的好，可不可以一个礼拜两个礼拜一个月好不好？如果你们想要一个月就好了也可以。第一个啊，每一天要食盐水，煮过的温食盐水洗鼻子，每一天要大量流汗啊，只要你这样的话，我相信鼻子再严重的鼻子过敏都可以好啊。还有你没有听过带状疱疹杯抓，没听过吧？杯抓喝底吗？拍底，想要拍底真好滴，嘿，然后咱倒点面干的，因为你唔捌拍滴，对无？你若讲生杯蛇的人，会拍滴是安怎？因为你无禁嘴，无气嘴。若有生杯蛇的人，绝对袂使啥，袂得食无鳞的动物，无鳞的鱼啊，啊、哦，袂带鱼啦、鳗啦、河流啦、虾啊啦、蟳啊啦，啊、哦。这一挂这没有磷的海鲜、水产，这绝对袂使食。你若搁来食这，你足歹医好诶，要医好足困难诶。啊、哦，搁来五尖诶物件，嘴尖诶、脚脚尖诶，搁五尖诶。啊、哦，即时阵也尽量卖食。那安尼，我甲你讲，杯蛇保证三天内底完全好。你甲咱椰浆草甲麻油堆堆的抹起，今仔抹今仔水好，今仔水袂痛。但是伊个是咱咧飞蛇、带状疱疹，拢暗时会发尔。暗时哦，日头落山较暗的时阵，伊才会发，伊发拢一对一对的，哈、哦，看伊个飞蛇。啊，伊啥物暗时才会发？暗时的阳气不足，阴气比较重，所以是属于寒。所以寒的情况下，晚上才会生，你是袂生。好，所以飞蛇介简单。如果以后若有迄款的生飞蛇，不要叫你敲电话，我教你就好。你若唔捌啥物草，我再传那个赖给你们。好，拢会使，介简单。有恁的问题，电话开，我甲恁教吼。好。